天要来的是月园森林游乐区。现在行走的是自导式步道。自导是什么？自导，等一下要自演一下。沿途很多这种小溪流。嗨，宝贝，这里你们没来过，也不能进来，只有变成小天使才有办法进来这里了。有人看到溪啊，脚就惊，就想要甲撩落去。哦，足冰的，足凉的，足爽的。好爽啊！冰哦，凉哦。我们来看看大自然的画，大自然的杰作。你看，它在水塔上面画了好漂亮的一幅画哦，很漂亮哎。这个都集中在底，然后这个的话，哦，这个艺术家就比较厉害，他整个水塔全部都布满，我觉得很可爱。我觉得超可爱的这种。通往瀑布的道路现在在整修，所以没有办法通行。还好有一个观瀑亭，可以让我们上来看瀑布。哎，真的很壮观的这个瀑布，而且最近在下雨，所以水量非常的大。月园瀑布不能去，我们现在要去处女瀑布。这个过来溪的这个桥好可爱哦！走上来之后看到一个很可爱，看凉亭上面长满了杉树，还有那个姑婆。以前喺无啊面顶拍出来照爱嘛。对，有点像那个英国侍女，她们不是在那个帽子上面都要放一些装饰吗？远远的以为它很秀气，但是走近一看，是不同的风味的，它是细细的，也蛮宽的，但水量就没有像满月园这么的大。这是属于比较秀气的瀑布。哇，这边可以风吹来。哇，这个瀑布其实我觉得很秀气，很美。更近观看它。赞赞！